食欲超好的大馋丫头光吃景德镇，一口气炫14道特色菜是种什么体验？一个人独享一大桌，把烧烤、海鲜、家常菜吃到爽，能有多快乐？Hello， 大家好呀！到景德镇啦，在酒店睡了一觉就出来吃晚饭了。不愧是本地小宝给我推荐的，这么早就开始排队了。门口放的这些陶瓷盲盒好可爱呀！这家店我收藏了很久，没收住，点了满满一大桌。只要踏上江西这片土地，我就想嗦鸡爪，基本上每一顿都会吃。我在网上看到他们说，本地人每年都要吃掉大概100万份的鸡爪，听起来很夸张，但又挺合理的，又软糯又有滋味。进嘴一嗦就脱骨，我不相信能有人拒绝。这个酱汁好浓郁啊，也没有说辣的受不了，非常好吃。为了表示对它尊重，我还是来口饮料吧，挺清爽的，解辣又解渴。鸡尾虾烧年糕，这么一大盆58块钱，挺实惠的。每个虾都是开了背去了虾线，有点像香辣蟹的味道，肉质吃起来很新鲜。QQ 弹弹的，虾是炸过的嘛，外酥里嫩，连壳都可以一起吃。宝子们，我没开玩笑，就为这口年糕也一定得点，太软糯了，而且它一直在最下面的汤汁里泡着，巨有味儿。这也是正常辣度，大多人都能接受的那种。我做攻略的时候，他们说这个3杯鸡好吃，哇，这口下去，好吧，果然互联网没有骗我，鸡肉好嫩呀，香菇的味道都煮到肉里了，吃起来真的巨香。这个不辣，是咸咸口。酱汁不稠却很浓郁，香菇吃起来也全都是肉味儿，感觉应该能很下饭。其实挺烫的，但我就是放不下筷子。浇汁小黄鱼也是必点，小黄鱼都被炸酥了，汤汁是那种香香辣辣带着微甜的味道，整个都泡在里面，非常入味儿。其实它骨头都已经酥到可以直接吃了，但是我竟然能给它整个脱骨，真的是越吃越佩服自己，已经修炼成吃鱼小能手了。这个鱼的个头不小，我数了一下，我这里面有整整8条呢，脱骨脱的我实在是太有成就感了，每个都很完整。酒糟牛肉我之前在武汉吃过，一直念念不忘。还很特别的一点是，里面的辣椒没有完全断生，吃起来就是鲜辣的感觉，非常清爽啊，一点都不腻。对我来说，虽然辣椒挺多的，但就是冻辣的程度吧，而且回口竟然还有点鲜甜，是酒糟的原因吗？这个菜配饭简直绝了，而且牛肉巨嫩，和咱们日常吃的那种炒牛肉真的不一样。大家来景德镇一定得尝尝，特别开胃下饭，3碗都不够的那种。行了，现在开胃结束，进入正题。其实这家是个烧烤店来着，吃的我都顾不上了。我想象中这边的烧烤肯定会特别辣，但其实并没有它甚至没有特别浓郁的调料味，是能吃出来食材新鲜度的那种，当然也很香了。我点的牛里脊和烤油边吃的都很不错，嫩嫩的。烤鸡翅会辣一点点，但也很好接受，鸡皮烤得焦焦的，配着外面大片辣椒，越嚼越香。手工胚子面包，外脆里软甜甜的，奶味还挺浓郁呢。还有一份鸡贝贝，外面炸得焦焦的，里面好嫩，而且最特别的一点是，它竟然每一块上面都带着鸡皮，炸得非常脆，吃起来巨香。再来一份秘制螺蛳虾，虾肉 Q 弹嫩滑，而且非常入味儿。这一串真的是给啥都不换，吃起来简直太过瘾了。主食也是必不可少的，点了一个瓷肚味冷粉儿，粉条好粗呀，吃起来很筋道。我觉得最香的就是它里面配的这个碎碎的菜，又没有饱的知道这是什么呀，脆脆的口感特别好。再来一份芝麻汤圆，外面裹的芝麻碎特别香，而且它里面也真的有馅儿嚼起来又香又糯的，甜度也刚刚好。雪冰颜值好高呀，点了2个，拍了100张照片。这个绿豆雪花冰真的和图片一模一样，上面的豆子软软糯糯的，因为是绿豆嘛，所以还挺清爽的，反倒是雪糕的奶味挺足。这个也好漂亮，上面有桂花还有椰子脆，小料真的很多，红豆绿豆还有爆爆珠。他给的这块桃酥好香啊，芝麻味很浓。这个雪冰越吃到后面奶味越浓，不能吃辣的宝子可以点一个解辣用。好啦，剩下的我慢慢吃，大家下次再见吧。